琵琶行》唐·白居易。元和十年，与左迁九江郡司马，明年秋送客盆浦口，闻舟中夜弹琵琶者，听其音铮铮然有京都省，问其人，本长安昌女，常学琵琶与木曹二善才，年长色衰，委身为古人妇，遂命酒使快弹数曲，曲罢泯然，自叙少小时欢乐事，今飘沦憔悴，转徙于江湖间，与出关二年，恬然自安，感思人言，世昔始觉有千折意，因为长句歌以赠之，凡616言，命曰琵琶行。浔阳江头夜送客，枫叶荻花秋瑟瑟，主人下马客在船，举酒欲饮无管弦，醉不成欢惨将别，别时茫茫江浸月，忽闻水上琵琶声，主人忘归客不发，寻声暗问弹者谁，琵琶声停欲语迟，移船相近邀相见，添酒回灯重开宴，千呼万唤始出来，犹抱琵琶半遮面，转轴拨弦三两声，未成曲调先有情，弦弦掩抑声声似，似诉平生不得志，低眉信手续续弹，说尽心中无限事，轻拢慢捻抹复挑，初为霓裳后六幺，大弦嘈嘈如急雨，小弦切切如私语，嘈嘈切切错杂弹，大珠小珠落玉盘，见关莺语花底滑，幽咽泉流冰下难，冰泉冷涩弦凝绝，凝绝不通声暂歇，别有忧愁暗恨声，此时无声胜有声，银瓶乍破水浆迸，铁骑突出刀枪鸣，曲中收拨当心画，四弦一声如裂帛，东船西舫悄无言，唯见江心秋月白，沉吟放拨插弦中，整顿衣裳起脸容，自言本是京城女，家在蛤蟆陵下住，十三学得琵琶成，名属教坊第一部，曲罢曾教善才服，妆成美被秋娘妒，五陵年少争缠头，一曲红绡不知数，钿头银篦击节碎，血色罗裙翻酒污，今年欢笑复明年，秋月春风等闲度，弟走从军阿姨死，暮去朝来颜色孤，门前冷落鞍马稀，老大嫁作商人妇，商人重利轻别离，前月浮梁买茶去，去来江口守空船，绕船月明江水寒，夜深忽梦少年事，梦啼妆泪红阑干，我闻琵琶已叹息，又闻此语
虫唧唧。同是天涯沦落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识。我从去年辞帝京，谪居卧病浔阳城。浔阳地僻无音乐，终岁不闻丝竹声。住近盆江地低湿，黄芦苦竹绕宅生。其间旦暮闻何物，杜鹃啼血猿哀鸣。春江花朝秋月夜，往往取酒还独倾。岂无山歌与村笛，欧鸦昭乍难为听。今夜闻君琵琶语，如听仙乐耳暂明。莫辞更作弹一曲，为君翻作琵琶行。感我此言良久立，却作促弦弦转急。凄凄不似向前生，满座重闻皆掩泣。座中泣下谁最多，江州司马青衫湿。